它的价值很少人知道。你见过这种草吗？懂得它的人还争着采回家晒干。拉拉藤，长有倒钩刺，有人叫它绿草、拉拉秧、五爪龙。你的家乡有吗？小时候从他身边走过，经常被拉着裤子，很难行走。它是多年生缠绕草本植物，常生长在沟边荒地。又到了收采拉拉藤季节，今天采了些回来晒干。